实你根本不会用洗衣机，你们洗完衣服后是不是直接就把门关上？这样会让内筒和胶圈因为湿气发霉导致细菌滋生。也不能一直打开，一直打开会让洗衣机盖门连接的地方因为重力下坠就不再严实合缝了，洗的时候疯狂漏水。正确的方法是开到这个程度最合适。还有滚筒洗衣机是不能晒满洗的，它的原理是靠衣服不断转动摔打来洗干净。如果晒得太满，就没有空间洗衣服，导致洗不干净。衣服容量放到一半是最合适的。很多人不知道洗衣机底部还有一个排污口，按压打开，这里特别容易积累毛絮污垢，要定期清理。还有洗衣机运行一半想强制打开时，只要拉动这个紧急拉环，门就可以打开了。如果洗衣机里有水的话，拔掉这个排水管的塞子，水就能排出来了。最后，你知道投放的这3个格子分别放什么吗？